美国来看，阿拉斯加州的山区，当地时间七号突然发生一起严重的山崩意外，惊醒瞬间全被民众给录了下来。画面里头看到这一整片树林从山坡上滑了下来，扬起大片尘土，让民众见状赶快躲避。这土石崩塌之后呢，将这一条从市区通往度假区的唯一道路给阻断了。因为发生事故后的这山坡土石状况还是不太稳定的，因此现在相关的人员还是无法动手来清理。也民众呢，如果要前往市区，现在都必须改搭船只。所幸目前这一起意外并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。我是喜顾亚外，你订阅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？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